地伞兵是家中独子，酷爱潜水素描。其实这个大家都不太能接受，好不好？妈祖，我们的心还是悬在那边的。跳伞上冰，秦良峰父母满脸哀伤，快步走进医院，因为宝贝儿子昏迷指数7，仍未脱离险境，就连秦良峰女友也赶到医院探视。今年25岁的秦良峰家住在高雄，爸爸是工厂作业员，妈妈是家庭主妇，有一个妹妹。身为家中唯一儿子的他，不但热爱运动，还遗传到妈妈的艺术天分，喜爱绘画。秦良峰3年前投入国军自愿役，成为特战兵，更是合格签证伞兵。这次预演是他的第11次跳伞，没想到就碰上意外发生。虽然经过急救后昏迷指数回升到7，但还是没脱离险境，不少网友也纷纷集气祈福。地方中心台中报道。苹果欢庆15周年，送你100元C 的礼券，再抽10万现金大奖，还有2018世足冠军赛门票。现在就下载台湾苹果日报 App。